ChatGPT 自己本身是一个非常强大的工具，但现在也有一些可以增强使用体验，并无缝集成到不同设备和用力的插件。我尝试了所有能够找到的插件，现在给你介绍其中最强大和最省时的几个，以及一个很酷很特别的扩展程序。最关键的是，以下所有我提到的插件都是免费的。大家好，这里是智能思维。第一种插件可以让你在整个网络中使用 ChatGPT， 并允许你随时在任何网站上召唤它。有几个可以实现类似的功能的扩展，但大家最常用的是 Merlin， 它非常好用，但免费使用的额度有限，之后需要每月支付固定费用。所以，我找到了一个叫做 ChatGPT Writer 的替代品，它有免费的版本，并且支持所有语言，包括中文。如果你选择使用 Merlin， 你可以通过默认快捷键 Command M 来召唤 ChatGPT， 而如果你选择使用 ChatGPT Writer， 你需要手动添加快捷键，但这也只需要几秒。而且你可以选择任何你喜欢的快捷键，具体的操作指南可以在下载页面上找到。下面让我来给你演示一下它是如何工作的。如果你想在一个帖子上发表评论，你只需将文本选中，点击快捷键 Command G 或者你设置的其他快捷键，然后写下一个机智的回复，轻松完成。它还非常适合回复电子邮件，这样可以节省大量枯燥乏味的时间。这对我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时间节省器。当然，还有很多其他的用法，而这些是我最常用的。接下来的这个插件是我喜欢一直开着的，它叫做 ChatGPT for Search Engines， 网址是菜单的 AI， 它会将 ChatGPT 的结果显示在标准搜索引擎的结果旁边。如果你在谷歌上搜索一个问题，它会展示 ChatGPT 的回答，通常这已经足够解决问题了。同时它也会显示所有标准搜索结果和链接，供你进一步阅读。你还可以设置让它始终显示，或者只在你的搜索与问号结尾时显示，或者只在你点击它时显示。这是我最喜欢的插件之一，因为它非常顺畅地融入你的正常浏览体验。还有其他有类似功能的插件，但我一直在使用这个，因为它效果很好，而且还有额外的功能，比如提示模板，使用起来很方便，而且直接内置在 ChatGPT 中。如果你更喜欢用声音而不是打字，那么这个叫 PumpFace 的插件可能适合你。它很容易设置，你只需要添加插件，然后按住空格键说话就可以了。但就个人而言，我更喜欢打字，所以我没有过多使用这个插件。大家有兴趣的可以试一下。YouTube Summary 是一个很厉害的工具，顾名思义，它是用来总结 YouTube 视频的。在我上一个视频中，我演示了如何在没有插件的情况下做到这一个功能。这个工具实现了完全相同的功能，但步骤更简单。你只需点击 Transcript and Summary， 然后点击 ChatGPT 按钮，它会打开 ChatGPT 并自动复制刚刚转入的内容，并且自动对内容进行总结。然后你只需要操作 Command 加 V 或者 Ctrl 加 V 就可以将摘要粘贴出来。所以如果你想要总结演讲、纪录片或者在 YouTube 上的播客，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只需点击几下即可。接下来是 Web ChatGPT， 这个插件非常重要，因为 ChatGPT 仅在2021年及之前的信息上进行了训练。但这个插件在现有界面上添加了一个小部件，当你打开它时，它会提供来自网络的最新信息。比如说，如果我们想知道如何在推特上获得蓝色认证标记，在没有这个插件的情况下，它可能会给我们过时的信息。但打开它后，我们将了解到最新的协议，并提供带有确切链接的引用。如果你想进一步研究，你还可以自定义设置，包括显示多少个结果链接，显示哪个搜索引擎的结果，目前支持谷歌和雅虎，还可以选择信息的来源语言、信息的时间范围、来源地区以及搜索的程度。最后一个要提及的 ChatGPT 集成工具叫做 ChatDID， 我并没有使用它，但我想给你介绍一下，因为我感觉它有点诡异。Chat.did lets users talk with an AI. Really talk. No keyboards, no cursors, a face-to-face conversation. You can ask me almost anything. What's a good way to propose to my girlfriend? Read a funny story for my kids to make them laugh. Explain quantum physics to me as if I were a 7-year-old. What is the better baby name, Sarah or Sophia? Please host my family's trivia night. Simulate a job interview with Cheer me up with the worst dad joke you can think of. Settle this argument. Bowls in the top or bottom of the dishwasher. Anything. 你可以去 ChatDID 网站和 ChatGPT 真正的进行对话。我并没有渴望用这种方式与 ChatGPT 进行交互，但我对于这些创新和人们开发 AI， 以及在 ChatGPT 的基础上构建的不同工具保持关注，感觉很有趣。不过说实话，这个工具对我来说感觉确实有点奇怪。以上这些就是我发现最有用的插件和扩展，当然还有大量其他的人工智能工具可供选择，有些工具相当惊人。我一直在尝试各种工具，尝试找到那些最酷最有用的 AI 工具。如果你想了解这些工具，那么请关注我。
这里是智能思维，